Hello， 大家好，今天的小单元要跟大家说的是，不是228当天的228事件。虽然我们大家老是228的喊，但其实它从来就不单指那一天两天的事情。228事件除了不是当天就结束，它还只是个开始而已。1947年2月27日，查期员查个私烟却误伤路人甲的事件，终于让台湾人对政府累积已久的不爽情绪直接全面爆炸。隔天，民众罢工游行，要求政府交出凶手，却换来卫兵滴滴答答的子弹攻击。这个突如其来的动作，瞬间让人民的情绪冲破大气层，变成恶化政府与人民关系的大关键。也因此，接下来的几天，整个台北叽叽喳喳吵成一大团。一下东边一群民众集会游行抗议再抗议，一下西边一群民众停班停课包围政府机关。除了愤怒的民众不停抗议与陈情以外，台湾知识分子组成的228事件处理委员会与热血学生组成的治安服务队等民间组织，也努力的想化解政府与人民之间的各种冲突与对立。而看到气程浩克、愤怒满点、到处爆气、脸都绿掉的台湾人，各地的政府机关根本不晓得怎么出来面对。不仅跟刚脱离日本统治的台湾人长期缺乏沟通，才在那边通道用时方恨少，语言文化习惯根本差了一大截。加上当时行政长官陈仪先生处理的外沟起抓，混乱的场面让许多无辜的台湾人受伤死亡，更间接使得有些路过的状况外的没做什么事的外省人也受到台湾民众的愤怒波及。而在这种乱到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的情况下，陈仪也开始借由广播安抚民众。他表示，政府对于参与这个事件的民众不仅不会追究伤亡者，还会给资料跟不惜，同时希望228事件处理委员会能加入更多民意来与政府沟通，甚至答应未来会改组省政府和举行县市长民选。多次谈话让台湾的知识分子们希望之门大开，不仅努力协调政府与人民之间的代沟，更讨论政府要如何改革，共同开创美好未来。但代志不是台湾人想的这么简单啊！虽然陈仪嘴里说着安抚台湾人的话，身体倒是挺真实的，靠军队来武力镇压台湾人的种种抗议与改革行动，在政府的眼里都是想叛乱的暴民，甚至认为有人好坏坏的在背地里煽动人民的情绪。因此，陈仪直接举手打小报告给远在中国的蒋介石，说台湾民众受到好坏坏的暴民影响，有人排斥外省人，有人想叛国独立，有的人根本就是日本奴化教育的遗毒。对于这种好坏坏的组织，一定要以武力征服，请求中央能派军队来台湾平乱。3月7日，228事件处理委员会终于提出42条处理大纲，希望能好好处理228事件所带来的动乱，也试着想要在政治上做一些改革。没想到蒋介石早就已经答应要派军队来台湾镇压，有了军队撑腰以后，让原本好声好气的陈仪突然就变成了好生气，直接翻脸不认人，严厉拒绝228事件处理委员会提出的所有要求。隔天3月8日，中国来的军队直接冲到基隆与高雄，陈仪也开始采取全面性的武力镇压，拒绝跟民众沟通，拜拜不送，下次再联络，跟下令解散原本一直跟政府沟通的228事件处理委员会和一切被他们视为是非法团体的非法团体。228事件发生了短短1个礼拜，让原本有话直说的台湾人，在军队全面武力镇压以后，成了有话再也不敢说的台湾人。等一等，这里我们小澄清一下。话说这个228事件，除了很多人都以为只是放个假而已的228当天以外，其实全台各地还是有属于自己的不是228的228纪念日。228事件发生当天，台北抗议民众正大怒神一般的敲锣打鼓，而基隆却还是个风和日丽、正常上班上课的好天气。直到3月8日，蒋介石派的21师终于冲向基隆，才刚登陆昂赖就无预警滴滴答答的向港口扫射，基隆一夕之间成了21师的第一批受难者。而这些中国来的军队也被灌输了台湾人是暴民，更说他们想要推翻政府搞台湾独立，让这些军人打开无差别攻击模式，把整个基隆当作战场，见人就开枪乒乒乓乓，甚至直接就在基隆港枪决他们认为的暴民，但攻击的却大多是啥都没做的市井小民、学生，或是被当成替死鬼的家属。也因此到了今天3月8日，就成了属于基隆人自己的228纪念日。而政府知道蒋介石的援军即将抵达基隆，甚至故意制造更大的暴乱假象，让援军的镇压更心安理得，晚上都睡得着觉。例如3月8日，军队在圆山台北滴滴答答对空鸣枪，隔天警备总部参谋长柯远芬广播表示，有间匪暴徒数千名武装攻进圆山仓库，国军赶到后已将他们全部击毙。而这个自导自演的小短剧，不仅长布都还没有布好，根本没有打斗痕迹，而且这些死者还是在陈仪的同意下派来维持治安与交通的青年学生，而这个为了合理军队镇压而安排的一场戏，也就是所谓的圆山事件。除了北部地区以外，南部的嘉义地区听到广播以后，也是在3月2号开始，人民的怒气才越烧越狂。民众聚集在嘉义火车站喷水池前的激情演说，一下抗议中国来的军队东搞西搞乱搞，一下抗议政府脑包根本不知道在干嘛。没想到情绪一个激昂，突然就冲进了市长官邸，让官员和警察吓到全员逃走中，在嘉义市区造成火爆的军民冲突。而当地知识分子组成的228事件处理委员会，除了号召志愿军想办法维持当地的秩序，更努力的跟政府谈判，其中周
族青年汤守仁小朋友终为山上请求统包支援。这些参加过日治时期大东亚战争的原住民朋友可是厉害的不得了，招狂的民兵与政府军不断决斗，甚至将政府军围困在水上机场。但兵不厌诈的政府军队利用假谈判真拖延，成功降低民众的戒心，希望以领养代替希望以和谈代替对决。直到3月8日，死神带着笔记本跟着中国援军一起抵达，这一切都回不去了。处理委员会派出的和平使谈判代表，其中4个人被公开枪决在嘉义火车站前，而我们请 ID 画家陈澄波就是其中一位。台湾各地参与事件的知识分子、热血的学生，甚至是很多无辜的民众，在3月8日之后的2个多月里，整批的消失在这道历史伤痕之中。在政府的各种政治失策与暴力行为之后，台湾除了牺牲一整代的精英以外，228更成了许多人一辈子都解不开的结。叽里咕啦说到这边，当我们在谈论228事件的时候，如果把时间点都聚焦在2月28日，只知道几包香烟和几个陈仪，就对后来军队的血腥镇压一问三不知，这样很容易忽略这个事件中最该反省的事情，也就是国家暴力对人民的直接伤害。228事件只讨论228当天，也容易让我们落入228事件的模糊轮廓之中，却忽略了台湾各个角落属于自己在那段时间的228故事。好的，今天的小单元就做到这边，拜拜。